这个是没有吃完的剩米饭，今天我们就用它来分享一个好吃的做法。剩米饭先把它放在一旁备用。再提前准备500克的猪肉馅，先给它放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切点葱末跟姜末。肉馅里面加入一勺生抽，一勺蚝油，勺半勺老抽，一勺盐，剩下的胡椒粉，最后打入一个鸡蛋，然后顺着一个方向把肉馅搅拌至上筋。搅拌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，给它放一旁备用。准备一根胡萝卜，给它去头去尾。切丝以后，再给它切成末。也给它加进来，然后再把剩米饭也加进来，跟肉馅一起拌均匀就可以了。这个里面可以多加点米饭，取适量的不限料，给它搓圆按扁，如果粘手的话可以蘸点干面粉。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平底锅刷一层植物油，再把做好的米饭饼给它放进去。开小火慢煎，蒸之后翻个面，再次给它焖2分钟，这样反复3到4次，这个饼就会熟了。我们香喷喷的米饭肉饼就做好了，当做早餐吃，能量满满又扛饿。如果不知道剩米饭怎么吃，你也赶紧试试这个做法吧。咬上一口真的是特别的满足又好吃。